大家好，欢迎您观看韩媒视角，我是韩媒。今天是2020年3月12日，星期四。这个视频呢，我继续跟大家聊一下，就关于川普在北京时间今天早晨，也就是美国时间昨天晚上的他的那个讲话。他这个讲话呢，还是引起来了很大的一个反响。我今天早晨呢，已经做了一个视频，我就说呢，在他的讲话之后一个小时，就引起来了欧洲以及亚太地区的股票的大跌。因为他讲话的时候呢，美国的股市已经收盘了，所以呢，它引起来的效果只能是其他的地区，只能是亚洲、太平洋地区以及欧洲。那这些地方呢，都是一片大跌，就说明了这些地区的民众们对川普的讲话呢是十分的不满意的。因为川普的讲话呢，就根本就没有讲到重点上去，就反映了他对这个疫情呢没有一个正确的认识，或者说呢，他就是装糊涂，他就是迷惑群众，他就是为了达到他自己的那个目的。那他的目的是什么呢？他的目的就是下一届的大选。但是呢，这件事情他真的是不聪明了，因为这件事情和其他的事情不一样。其他的事情呢，你就死不承认，你就撒谎，你有可能掩盖住。但是疫情这个东西，它是掩盖不住的，它不是以人的意志为转移的。今天早晨呢，我还跟大家报告了一个消息，就是 NBA 的那个球星，他呢就不信那个邪了，在记者会召开之后呢，他都站起来走了。然后呢，他就想起来了，就跟记者说呢，这个病毒根本就没有什么，没什么好怕的，我根本就不怕它。你看，我根本就不怕，你看看，这所有的东西都可以摸，我都可以随便摸。你看这些话筒了没有？我要都摸，都摸，都摸完，都摸完。啊，这还有一个，这也给他摸掉。你看，就所有的他都去把那些麦克风全都摸到，就这么一个简单的行为，结果呢，就让他自己受到了教训。结果事隔了两天。对吧，那是星期一发生的事情，到星期三他就确诊了。那他作为一个球队的一个重要的成员，他现在就被确诊了，他就不能参加比赛了，他就得隔离了，他就得去治病了，他以后还指不定会怎么样呢。我们都知道呢，这个病毒可并不是说专门是对你那些抵抗力弱的人是致命的，对那些抵抗力超强的人呢更加的致命。因为呢，那些抵抗力弱的人没有能力来抵抗这个病毒，会让你越来越病，病越来越严重，到最后呢会死亡。那你要是抵抗力太强的人呢，他除了他来杀死这个病毒以外呢，同时他还把其他的细胞也一概都杀死了，造成了对你这个肺部的更大的一个感染，更大的一个破坏，让你更加的死亡。所以说，你还别说，你是一个 NBA 的球星，你是一个运动员，你身体是相当的棒，在这个病毒的面前呀，你的身体棒，它就不成为一个优势，而是一个劣势。好，现在川普呢，对这个病毒他根本就没有一个认识。我们大家都记得，在美国前一段时间他还是15例的时候，川普就出来说，哎呀，我们国家现在只有几例而已啊，现在是15例，下个礼拜就成了0了。结果呢，现在他突破了1000多，此时此刻呢，他已经1200多了，死亡呢已经30多人了。现在美国很显然是控制不住了。那川普他在这个时候他出来讲话，对这个病毒还没有一个正确的认识，或者他没有一个正确的认识，或者他不肯承认这个病毒的厉害。他除了引起来美国以外地区股市的大跌以外，那我刚才呢就看到美国各个媒体都在讨论川普的这个讲话，美国各个媒体都在采访那些大家们，那些金融家们，那些经济家们，那些医生们，那些流行病专家们，那些州长们，都在采访这些人。这些人呢，现在就川普的这个讲话呢，让他们非常的担忧，让他们非常的害怕。害怕在哪里呢？因为这个病毒现在它是没有国界的，没有国界，没有州界，
这么一个没有国界没有州界的这么一个病毒面前，只有这个联邦政府才更有威力，联邦政府必须得发挥它的威力，把所有的州呢组织起来，全国一盘棋，就好像中国一样，才能抵抗这个病毒。说你只是限制旅游，你只是旅游来的那些人对他进行管控，现在已经不行了。不是说你美国现在没有病人，不是说你美国现在没有感染，你美国现在感染了1000多呀。中国的经验、韩国的经验以及意大利的教训，就让美国认识到这个问题呢非常的严重。你必须得把那些病例给它找出来才行，要吸取中国的经验。第一，你要隔离；第二，你要治疗啊，一个防，一个控，这两个必不可少的。而这个川普在他的讲话里面丝毫没有提到这个方面，没有提到说我怎么去检测它，我怎么把那些病例给他们找出来，找出来以后我怎么把它给它隔开，不让它再继续感染别人，对吧？那些疑似的呢，我怎么让他们进行隔离开来，我怎么办？现在呢，川普在他的这讲话内容里面这些内容一概都没有讲。美国就是说，我们现在的医疗条件是远远不够的，你如果不高度重视，如果你不采取有效的措施，你肯定就等死嘛，你就等着大规模的爆发了，或者说现在呢它已经大规模的爆发了，只不过现在还不知道，因为我们没有检测。我看到纽约州的州长他出来接受采访，他就说，他就预测说，如果我们现在进行检测的话，很有可能我们这个数字呢就冲破天了。有的专家还说，说我们美国如果检测的话，我们感染的人数一定是几十万，一定是几十万以上，绝不是说1000多个，因为我们并没有检测。而如果一旦发展成了那么大规模的话，我们美国怎么办？美国的医院肯定是不够的，美国的呼吸机肯定是不够的，你怎么办？我们能像中国一样在一个礼拜或者10天之内就建起来一座医院吗？我们做不到，我们做不到的。我们所能做的可能方舱医院那样的设施我们还勉勉强强，火神山雷神山我们根本就做不到。现在情况是非常的危急的，这个总统呢现在还认识不到，你说让人忧心不忧心呢？同时我还看到美国的好多民众，也许里面还包括呢不是美国的民众，因为我是在网上看的嘛，这些个视频的留言下面大家都在说，这个川普呢看起来根本就不像一个健康的人。我也看了他那个讲话，他那个讲话今天那个讲话呀，看起来就根本就不是川普，根本就没有川普平常的精气神，就没有精神的，目光非常的呆滞，他根本就是在那读稿子，没有他平常的那些精气神的，就感觉他好像不健康，感觉他好像生了病，看起来气色也不对。有的人甚至说呢，你看他那个眼睛都肿了，是不是？有的人就断定说，这个川普一定是病了。他病了的可能性也是有啊，因为这段时间以来，他有接触这个近距离接触者，近距离接触者就是近距离和那个被确诊的人接触过了，这样的一些人，川普呢不止在一个场合接触这些人，而且川普是近距离接触这些人。那前两天呢，我们就看到美国的一个报道，美国一个报道说，川普没有接受病毒测试。川普自己呢，在昨天他也出来说，他说我的医生给我检查了，我根本就没有症状。我也没有咳嗽，我也没有发烧，我健康的很，我就根本就没有感染这病毒，我根本就不需要去测试啊。对，说到这儿还有一点呢，有的人就说，看着川普跟着讲话，就看着他很费力很努力的在努力的让自己不咳嗽，看着像是要咳嗽而控制着不咳嗽，
这个可能是有点过了吧。总之呢，就是一句话，川普这次的讲话不仅他内容让人担忧，他的状态也让美国人担忧，因为这是他们的总统嘛。在这个时候，如果总统倒下的话，那你这个国家这个领头人就没了。你别看这个川普呢，他250，他彪乎乎的，对吧？但是呢，他毕竟是总统啊，毕竟是美国人选出来的总统啊，国不可一日无君啊。美国这疫情呢，如果是真的发展成正向的专家所预计的，美国呢几十万上百万人确诊的话，如果川普处理不当的话，到目前为止他是处理不当，如果他继续处理不当的话，那他这一任的大选我看是够呛了。好，我这个视频呢就跟您说到这里，感谢您的收看，下次再见。